是无限的彩色拼图，也想天开的我总格格不入。躲进树荫的剩下什么？在等我回答。微风吹过脸颊，意想不到的变量，怎么推导出最绚烂的一刹那？奔跑在我探索的领域，未知的事如此的让人着迷。年少的我踮起脚尖，万物透明，时间太轻易。奔跑在我探索的领域，未知的事如此的让人着迷。年少的我天真以为万物透明，时间太轻易。我推到答案在瞬间清晰，几世纪还在倒数着3、2、1，最后大气触手可及途径的奇迹，穿越极危险的距离。早啊，天使的眼泪。早啊，镰刀哥。还韩庚呢？要我说，你就应该粉我的。哥平时打球多帅啊！别提了，提了我就来气。我妈现在都不让我上网了。我这2天可好了，我爸特开心，就因为我要参加数学竞赛。竞赛？你跟谁啊？林之夏、沈富轩。林之夏，那我宁愿一辈子都不上网。你个班级吊车尾，你要是想参赛，也得有对要你才行啊。滚！滚就滚，小心别迟到哦。哎，等等我！离竞赛还有10天，我根据我们每个人的情况做了一份计划表，你们看看。OK。要是在竞赛之前完成这份计划，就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。你们看看还有什么地方需要改进吗？林之夏，这是10天的量。我没问题。OK。那收拾一下，咱们图书馆见。好。我上个厕所。一会儿找你。我有问题呀！早知道这么累，我就不来了。赚钱，借我看一下你们的计划。不能给你看，你不是我们竞争对手吗？这可是金融竞争。好了，今天中午就到这儿吧，放学之后继续。好，还继续啊？咱今儿这强度是不是有点太大了？你不都看计划表了吗？怎么还那么多废话？其实你基础不差的，只要慢慢习惯竞赛题思维，不光对这次竞赛有用，对你未来的学习也很有用。不知道。
段前，竞赛练习的怎么样了？这简直不是人的生活。我有个办法可以让你轻松点。展开说说。我看了林之夏做的计划，他强调的还是你们每个人的全面能力，想把你们都变成他。而我们主打各司其职，配合作战。你不需要准备那么多超纲的东西，只需要针对这次比赛准备就行。所以，来我们队吗？为什么这2张表上都有段启言的名字？老师，问问段启言本人的意见不就好了？对不起啊，林之夏，我觉得金百惠他们队更适合我。我本来今天就想跟你们说这个事儿，但是我没想到这报名表这么快就到老师手里。你不都答应林之夏了吗？你不知道，林之夏他们队的强度太大了，我怕我完成不了。之前不都说好了，你怎么这么不讲义气？哎，这跟义气没关系。报名之前，选手有选择团队的自由，这没错啊。好了，现在事情说清楚了，离报名截止还有2天了，抓紧时间找新队友吧。段启言这个叛徒，太不靠谱了。报名截止还剩2天，上哪儿去找人呢？没关系，一定会找到的。段启言，你这样也太没有团队精神了吧？是我邀请他来的。江玉白，你是不是认为我在针对林之夏？你错了，我是在帮你，帮我们这个队。你一心只想打败林之夏，但是比赛是团队战，不是你的个人秀。但这是林之夏好不容易找到的队伍。段前是个人，不是个物件。他如果真的愿意待在他们队，我能把他撬过来吗？更何况，我们队之前也没有凑齐人。段前本来就合适。数学建模竞赛题常常涉及现实场景，段前擅长物理，能快速识别竞赛题的物理内核，避免团队在纯数学层面绕弯路。比赛不就是为了赢吗？到底是谁没有团队精神？抱歉啊，是我把个人情绪带进比赛了。可原本我是想，如果我们要找队友的话，应该比林之夏容易很多。确实，你像我这么好说话的人都来你这儿了，我估计肯定没人敢上他那边。你就不能少说2句吗？走吧。同学们，注意一下，这一周学校会给报名希望之星的同学们统一集训，提高初试的通过率。到时候初试还会有其他学校的参赛队伍，同学们不能掉以轻心，竞争很激烈，淘汰率也很高。集训期间，
老师讲课快，布置的作业多，你们的学业负担非常重。每天中午阶梯教室不关门，大家可以来这里休息，咱们克服一下，争取拿个好成绩。大家有没有信心？有。好。哎，先别想队友的事了，要不要做道数学题换换脑子？什么数学题？有一天，三角形、圆形、正方形相约去逛街，正方形和圆形都到了。这种情况叫什么？这是数学题。嗯。我还真不知道，这种情况叫什么？这种情况叫全等三角形。不好笑吗？好笑，你真幽默。我知道你是在宽慰我，要是段启言没走就好了。马上就要出赛了，有参赛计划的人都已经有队伍了，现在的确不好找人。先吃饭吧。不是我干的，不是你干的，谁干的？门自己开的呀。我也不知道啊，我回来就这样。不是，你干了，你别不承认啊！我说的是事实，不是我干的。那人家怎么看到你在这里啊？谁呀？他呀。他说什么你信什么？你是他马仔啊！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？我什么意思？我阐述事实怎么了？有问题吗？人家也阐述事实啊，你就在这里啊！我说的还不够明白吗？听说王老师把咱们出示的试卷还有答案锁讲台柜子里，今天中午有人把锁给撬了。不是有人，就是段启言。对，就他干的。他呢，在大家中午休息的时候，自己来这里把锁撬开的。你说你不是为了偷答案是吧？那中午12点半，大家都去吃饭了，你怎么自己来这里啊？你有这么忙吗？我是带了 U 盘，为了把老师的 PPT 拷贝回家。那电脑在抽屉里还连着线呢，我不在讲台这儿弄，在哪儿弄？谁能证明？对呀，你们谁能证明他？这个是你们花了大力气找来的队友，还不拿出点团伙来救救他？可是段启言的成绩比大部分人都好，他偷看答案干什么？对啊，听到没听到？我偷看答案干什么呀？你天天在外边打球啊，现在什么学习状态你不更清楚啊？你不偷看答案，你成绩能这么好？段启言，我可以看一下你的 U 盘吗？啊。你拷贝文件的时候，这个门是好的吗？是，这我记得很清楚，因为我是12点半左右在这拷贝东西，2分钟我就完事儿了。哎，细节越多，嫌疑就越大。你不会是自己故意记的时间吧？矿哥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什么意思？故意找茬是吧？这不闹事儿吗？这个门是什么时候发现坏的？又是谁发现的？我发现的。我刚吃完中午饭，大概12点50，然后我进来的时候门就开了。哎，我拷贝完文件，我就去食堂打包了个鸡肉汉堡，准备带回教室吃。你和我们俩前后脚回的教室，怎么可能是我干的？我一直在教室里睡觉，中间也没有人进来，只有你。你一直在教室睡觉？对啊。这样的话，那证人就很有限了。你的证词十分重要，一定要谨慎发言。
大丈夫敢做敢当，这事我要做了，我肯定承认，但我确实没做。你俩少在这给我造谣。说谁造谣？说谁造谣呢？说你俩我们俩怎么造谣了？刚没完，我人家。你干嘛呢？造反呢？柜子谁开的？老师啊，他开的。你有病啊！同学，你东西掉了。哦，不是我的。这锁要真是我撬的，我就把卷子拿出来，我砸你头上，让你考一次年级第一。砸！砸！还敢说？汪老师，段钱是无辜的。我看过他 U 盘里文件夹移动的时间了，就是12点37分，没错。这能证明什么呀？他可以一边考东西一边偷看答案啊！再说了，邝耿都已经看见了呀。我们来假设一下吧，如果大家是段启言的话，你们会选择先偷看题，还是先拷贝文件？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应该会趁着没人，先看完答案。这样的话，我还能用拷贝文件来掩盖。段启言的 U 盘里现在是有文件的，如果他真的是作案人，就说明他已经从容地完成了偷看题目还有拷贝文件这一掩盖动作。但现在的作案现场看起来十分混乱，这说明作案人是慌慌张张逃走的，段启言不是作案人。不可能，你那一段分析只不过是假设罢了。邝耿同学，我记得你说过，中午午休的时候只有段启言一个人回来过，对吗？对。那这个问题就很简单了，作案人不是段启言的话，就是你邝耿了。血口喷人！我当时正睡觉呢，可能中间有别人进来。今天中午的时候，我看到了回形针从你的裤兜里掉出来，我捡上来给你，但你却不承认。我当时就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是你的东西，你却不承认呢？我们再做一个假设，邝耿同学在今天中午之前就密谋着用回形针撬开门锁偷看答案。你终于等到中午午休，同学们都离开了教室，你等到了作案的机会。但偏偏这个时候，段启言回来了。所以邝耿同学只能装睡，等到段启言离开之后，你再拿出早就准备好的回形针，撬开锁，开始偷看答案。中途，你听到同学们朝教室走来的声音，你才慌慌张张地放回试卷答案。不过最后结果怎么样，听天由命吧。都没来得及清理现场，就仓促地逃走了。又是假设，你怎么这么能编呀？我警告你啊，在没有确凿证据之前，你也谨慎发言。左心划痕呈左深右浅的斜向纹路，说明作案者是个左撇子。而这个教室里，只有邝耿同学是左撇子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大家可以看看书桌上书本、水杯摆放的位置，大家都摆在右边，只有邝耿一个人摆在了左边。而又因为我们需要经常写字，所以大家会把手表戴在不经常用的手腕上。大家可以看看邝耿同学的手表，他是戴在右手边的。我刚才看了一下，锁芯有一点点蓝色的痕迹，应该是回形针的镀层剥落。时间这么紧张，你应该也没有空处理回形针吧？所以我猜那枚撬锁的回形针还在你的裤兜里。王老师，你看，之夏，你今天沉着冷静，逻辑缜密，把真正作弊的人找出来，值得表扬。但老师还是要说你今天有点鲁莽了。
啊？为什么？现在大家都在青春期，自尊面子比什么都重要。你刚才当众揭穿他，等于是树敌了，懂吗？我明白了，但当时他们在诬陷段启言，情况危急，我没顾上这么多。理解。如果以后再出现类似的情况，把你的逻辑告诉老师，让老师当面解决。我是担心他要报复你怎么办呢？你一个女生，到时候谁来保护你？我。还有我，从今天开始，我段启言誓死守护林之夏。你们3个这么送我回家，会不会太夸张了？哎，不夸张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夏姐，您不仅帮我找到了球星卡，还守住了我的清白，这对我来讲那是再造之恩啊！这样，夏姐，以后您要是有什么需要帮助的，第一时间告诉我。段前，你态度真是180度大转弯。你还好意思说，要不是因为你，他能有那么多麻烦吗？哎，夏姐，我知道你们队现在还缺一队员，但是我竞赛报名表已经交了，我要是想再回到你队伍，估计也不太现实。但如果真再找不到队友的话，就可能没办法参赛。哎，我有个人选。谁啊？妈，你别看段启言报名了，你就逼我参加，人家那成绩比我好一大截呢。我这数学成绩参加竞赛，这不搞笑吗？哎，我发现哈，你绝对是咱家的一言九鼎。我说你1句，你绝对得顶我9句。哎，我是你亲妈，我这不是为了你吗？那凭什么呀？别人家的孩子都报名了，就我家的孩子不能报？什么别人家孩子，不就林之夏报名了吗？人家全校第一，他不参加谁参加？其他班同学就没几个报名的。你为什么非跟其他班那些比呢？咱就跟林之夏比了，行不行？那，你非要跟林之夏比，我人缘还比他好的，你怎么不拿我优点跟他比？高考考人缘啊？你朋友多能上清北是吧？哎，唐婷婷，我现在发现了啊，我发现你不是学习的问题啊，你是思想的问题啊，我发现你是态度的问题啊。那这样不报也行，把你那些专辑那都放这儿。妈，我都跟你说了我不适合，你非逼我参加是吧？行了，那我明天去学校报名。如果初赛就被筛的话，你别嫌丢人。我丢人，丢我的人呐，真是。哎，干嘛去啊？担心。婷婷，哎，你们怎么都在这儿？我正准备找你来着。找我？干嘛？我想邀请你，跟我一起参加竞赛。说来也巧，我正准备明天找2个人一起去报名呢。但是我不会跟你组队。为什么？我就是为了应付我妈，初赛来个1轮就得了，我怎么能拖累第1名呢？你是不是傻呀？这多好的机会！让我们自己聊聊吧，这离我家也近，你们快点回去吧。行，那我们先走吧。哎，你不走？这是我们队的事儿，我当然得在。行，走吧，咱们走吧。
你们也是真有想法，找我当队友是真找不到人了呀。是的。好。马上就要报名截止了，你要临时找2个队友，应该也很难吧？我又不要名次，随便找2个人好了。谁会陪你1轮游啊？找了我，你们就是1轮游了。哎呀，别没苦硬吃了，你们还是找别人吧。你有没有想过，拿个第1名给你妈交差？我？你既然都报名了，初赛就被淘汰，你不觉得很可惜吗？那怎么办啊？我就这点实力啊。你一个人当然不行，但是和林之夏组队，拿个第1名不是一点可能都没有，是吧？是的。现在离初赛还有一段时间，我可以制定突击计划。突击计划？段启言不就是这么被击垮的吗？段启言不行，不代表你不行啊。他是爱玩一些，可是他成绩还是挺好的。他以前的外号可是师范附小第1战神。你也是凭自己的实力考上实验班的，不要小看自己。你想象一下，如果你拿了竞赛第1名，会发生什么？如果我拿了第1名，我妈应该会给我买最新款的手机，然后请我吃一顿大餐，说不定就不管我追星了。包在我身上，我会拼尽全力带队拿第1的。怎么样？你愿意跟我们成为队友吗？你真的愿意跟我做队友啊？我之前对你那么凶，而且还给你起外号，管你叫仙人，你不在意？很多人都这么叫我，我习惯了。那我先说好啊，我真的很差，如果出了问题，你们不能怪我。别啰嗦了，既然加入了，就坚定一点，朝着全省第1的目标。怎么样？2位队友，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Q 的都没梳理，那把 B 点，这个点，设 B 点等于 A 线 ，A1 加 A2 加 A3，然后听，什么事？你听懂了？听懂了，这有什么听不懂的？讲那么多遍了。是讲了很多遍，我还是有点不明白。没关系，多学几遍。哎，这样，我们可以去我家讲，我家可以大声说话，而且说不定我妈看到我这么努力学习，一高兴把我的宝贝专辑还给我了。哎呀，求求你了，我好久没听他歌了。行，收东西吧。那我把这题写完，两位都。我们在门口等你。好。汤婷婷跟着林之夏蹭竞赛，运气还不错。汤婷婷全班倒数第一，沈富轩倒是还行。林之夏再强，他们的团队扶不上墙。哎，说的也没错啊。哎，我也好好学吧。
有事儿？看来你们对团队的概念很有见解。我倒很想知道，一个逃兵，一个千年老二，还有一个区区第7名，能搭配出什么样的效果？嘿，我去，我们之间的恩怨不都了了吗？他怎么还那么说呀？这沈福轩，他那小嘴一抿，他都能把自己毒死。哎，林之夏，你怎么站着还学习？这道题还有一种更便捷的解法。啊，对，你让我休息会儿，我累了。那你回家再看。我去找一趟江玉白，上课的时候他问我来着。林之夏，他们是我们的竞争对手。我知道，但江玉白也是我的好朋友。放心，竞赛的时候不会出一模一样的题目的。江玉白，沈福轩刚才那个样子你也看到了，你现在知道自己的立场了吗？我一直知道。好，那我们队的目标就是打败林之夏，而且我要他们输得心服口服。目标一致。我感觉你们俩好像燃烧起来了，好有斗志啊！哦，对了，江玉白，你跟林之夏关系那么好，万一啊，咱要是把他们赢了，你们俩怎么办呀？一直以来我都想打败林之夏，这次比赛是我们最好的机会。我现在心里只有对手，没有朋友。哎，一直以来我都想打败林之夏，这次比赛是我们最好的机会。我现在心里只有对手，没有朋友。林之夏，走。走。咱们来看这道竞赛原题啊，绝热容器隔板分隔气体与真空，抽板气体自由膨胀。林之夏，刚才老师讲的那题，你能再给我讲一下吗？做功，总内能不变。不好意思，刚才老师讲什么我没听。膨胀间距变大，势能升高，动能减少，温度下降。不要照搬课本的理想气体情况，这是个考点，要注意一下啊。自由活动时间结束，大家过来集合。今天下课之前呢，我们来个趣味合作障碍赛，2人3组，我们可以锻炼自己的一个协调性和合作能力。现在开始自由搭配、自由组队，但是我强调一个规则啊，是一个男生和一个女生进行组队搭配。好，开始组队吧。找谁去？去。哎，林之夏，找谁啊？我们俩一队吧。好。
江一白，我们一队吧，走吧。我们2个组队吧。邹纯呢？我不是你们队友吗？把我当空气似的。来，凑合一下。谁？怎么了？感觉你心事重重的。我昨天听你说，从现在开始我们只是对手，不是朋友。有了这个比赛，我们连朋友都不是了吗？其实那天组队之前，孔老师跟我说，你已经具备了提前上大学的能力，而我却不够资格。这句话确实触动了我。这次比赛就是一个很好的证明机会，所以之前组队的时候，我也刻意不跟你一组。我想全力以赴，不带任何杂念的。跟你来一场纯粹的较量，我也想看看努力了这么久，跟你到底有多少差距。这个比赛对你这么重要？对，非常重要。这是我在社交上遇到的又一次失败。我突然在怀疑，曾经那些一起努力的约定，只是我个人的幻觉。原来，必须要打败的对手，才是江一白真正的骄傲，而朋友，不过是我自作多情的标签。越
是一瞬时间。